三角梅枝条嫁接在芦荟上也能生根，操作非常简单，省钱啊又实用。三角梅开花呢非常的漂亮，学会了这个方法呢，我们在家里就能够扦插，生根成活率是非常高的。首先我们截取这个三角梅的枝条，长度为20厘米左右就可以。截取下枝条之后，我们把枝条底部的位置呢去了修剪一下，削平，削一个斜面。削好斜面之后，我们呢这个有指甲油的给它在这个伤口处涂抹上一点指甲油，充当生根液，充当这个伤口愈合剂来使用。然后找来一株长势比较旺盛的芦荟，把这个三角梅枝条去给它嫁接在芦荟上，把它插入芦荟中之后，用一个绑带呢去给它固定好就可以了。固定一下之后，我们把它放到散光通风处，这个期间呢不要去给它暴晒，等到20多天左右的时间，这个枝条底部啊就能够生根，我们就可以连同这个芦荟一起截取下来，把它移栽到花盆中去养护就可以了。缓苗一个星期左右的时间正常养护。喜欢的朋友可以点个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